亲爱的，是4年了，我们走过了整整14个年头，2个几年之痒。我记得当初，我承诺过你，一辈子爱你，一辈子保护你，我要让你做一个无忧无虑的小废物。 可是我太懒了，我太多的理由忙于自己的工作，我给你的关爱太少，我没能很好的保护你，我没能让你成为一个小废物，我把你练成了全能的强人，对不起。 现在人们都想着赚钱、赚名，成就我也是这样。我现在都不想要了，我都不想要了。我只想赚取你的笑容。余生我只想看你的笑容。亲爱的，你还愿意再嫁给我吗？ 新娘新郎，交换婚戒。